好，那今天给大家开一个又是来自于竹林鸟的耳机啊，它的名字呢叫御敌啊。大家看这个包装这么大啊，它一定不是一个常规的那种蓝牙耳机啊，那它是一个挂镜式的啊，就是很复古的。就像我之前一直说的啊，就是竹林鸟这个牌子是我非常喜欢的一个品牌啊，因为他们给人感觉真的很实在，而且这种中式的设计呢，深得我们这种老登的喜好啊。整个包装呢做的都是比较精致的。这个耳机的配色呢，用的是这种米黄色加香槟金的配色啊，这个位置塑料感是有点强的，但是看上去是金属质感。这里是一个 Type-C 的充电口，它设计了一个防水的一个塞子啊，应该可以在户外运动的时候可以带的。那这个按键做的也非常大啊，就很符合我们这种老灯可能有时候看不清楚啊，这样摸的话就比较方便。好，另外就是耳机上面配了一个这个线圈啊，线位的一个圈，这个其实是很实用的一个设计。比如说你耳机戴在耳朵上，如果没有这个线圈的话，它可能会荡在外面啊，然后用这个线圈可以给它稍微束缚一下，那不那么奔放啊。那耳机本身这个外侧啊是有磁吸的，而且吸力还挺足的啊。然后正面非常贴心啊，就靠近耳朵皮肤的位置，它做的是这种亲肤的材质。好，刚才简单听了一下这个耳机的音质啊，我觉得整体表现还是非常不错的啊。尤其是对于它的售价来说，这个耳机我看一下平台现在的价格是104元，可以说是一个非常入门价位的一个蓝牙耳机了。在这个价位下面呢，我觉得它的低频表现是非常非常的好的，然后呢，人声的表现也是很清晰的啊，包括声场的表现，我觉得都是没有问题的。如果你让我推荐一个100元价位的耳机，它绝对在我推荐的名单里面，非常值得购买的一款耳机啊，而且整个的质感、用料都是不错的，这不是尬吹啊，我也没有收钱啊，确实我觉得是非常值得推荐的一个耳机。我刚才看了一下参数啊，它是支持双设备蓝牙 5.3 连接的，解码呢依然是 ACC 和 SBC， 就没有在解码上做一些卷解码啊，就没有花钱去买那个小金标，但是呢它这个价格真的是把这个用料全部卷在音质上了。其实我觉得呢，在这个价位的耳机里面，解码并没有那么重要，音质反而更加重要啊，所以我觉得它用力用的是对的啊，我也非常推荐大家去听一下这个耳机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上一下试听，大家一起来感受一下。如果你觉得好的话呢，请在弹幕里面跟我们互动。让我与你握别，再轻轻抽出我的手，直到思念从此生根，华年从此停顿。